听一下这是啥声音？就是这个接收器，声音特别大。它这以前就是一会儿有一会儿没有，现在用户意思就是把它换掉。安全起见的话就不要它了。但是它运行没有任何问题，运行正常，就是声音大。算了，现在已经出来，既然出来已经把它换了吧，换了，现在反正新的已经买到了。这个线鼻子上没有限号，现在就是拆之前给它线鼻子上做个限号，做个记号，然后到时候装的时候就不会搞错了。掉了，旧的，哎，血盘吗？哦，就是380安。我也是感觉这个它比较不保险。原装的，这个是原装的，它这个是个80安的，80安的，但是现在买这个新的是380伏40安的，40安的，电流小了一半，这个装上去不知道行不行。看一下这个主机，它是19.2千瓦，19.2千瓦的话，那这个40安的交流接触器够不够用？那这个现在不能装了，然后就买80安的，因为刚才用户过来也说了，就是这个原装是80安的，现在这个买过来是40安的，说是不行，怕这个不够用。那这个游戏就先不换了，重新找一个80安的换上去算了。刚才大概算了一下，因为这个40安的大概能够承受的功率大概就是不到9000瓦，所以说这个肯定是带不起来的。有一个主机有19.2千瓦的，所以应该必须得买个80安的，不能装我们就给它换一个80安的，稳妥一点。现在同时下去取接触器去了，等会过来直接换个80安的。好，你再键球奏，打键球试一下。这个接触器没有声音，但是就看接触点是不是正常的。行，再把外弧不要恢复，然后跑快车，先把外弧开关门外弧的屏蔽了。然后我跑快车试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问题。哦，又恢复。跑个快车看一下有正不正常。看来这个是可以的。
没问题。现在快车运行正常，接收器还是能用的，没有声音。OK， 这个就可以了。新的买回来以后再把它换掉，因为这个毕竟之前拆下来以后可能是有问题才拆的，没问题的话也不会拆。等新的买回来再把它换掉。现在用的话，看样子还是可以用的。测试没问题，没问题的话就 OK 了。这个新的就给它退回去吧，退不用了。这个是旧的，这个两个都拿走吧，走。所以说以后购买配件还得看清楚规格型号，然后再去购买。要这样像这样子的话，买错以后又退货更换，太麻烦了。尤其是有的是用户自己买的，那就更不靠谱了。很多时候会买错，拿过来装不上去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吧，感谢大家观看。